若过来这件咧，是这个登山客竟然直接就伫个山路顶步棚来过暝，沿路十外领的步棚共霸占山路，其他登山客勉强斜路来行过，啊，这个山路的宽无到两公尺，是真的出意外。整条光披八表，都是帐篷，我的妈呀，要怎么走啊？民众爬灵高山，刷伫咧山路步道，看到规条路去爬山客步棚占掉过，根本无法度行过。今只看一两三十五，到后壁拢总十张步棚。整个道路都是太夸张。步道无够两公尺宽，若是拄着落雨，涂骹骨会真危险。那道旁边一边是山壁，一边是悬崖，所以也有可能它潜在的比较大的危机。唔敢是步棚占步道，个爬山客甲粪扫乌白蛋，清气溪啊、青翠山崖变粪扫场。台湾因为山崖开放，加上疫情的关系，爬山的人愈来愈多。不过爬灵高山唯一会当住的天地山庄，已经排队预约到明年二月。不需要再申请住山证，没有住到床位，也没有住到营位，所以他就自己背帐篷，在晚上就有山友他在步道上的这个帐篷的营绳绊到，所以受伤，并没有把这个就是在步道上面扎营这个部分就是列入规范，我们会考量这个状况，然后把它加入这样的法则。因为现在没相关处罚的规定，林务局对步道采步棚的乱象，只能加强跟扣扣，也会有爬山客要更站着的，不能破坏台湾的自然景致。